眼镜，你戴个眼镜框子干啥？哎，咱是一个只有文化的小鸡儿。人别人都是薅羊毛，你看看你这衣服哗哗掉毛，你这是薅鸡毛吗？哎，那也不赖我，这衣服只要看不能用。哎，你那啥赚钱也不容易的，哎，对付着吧。你要知道对付，那你就别买了。哎，那个不行啊！哎，你瞅我这个鸡毛，一生20多个子儿，哎，当了大妈也有负责任的呀，你不能把孩子给扔了呀。那老公，你说有的孩子特别不听话，天天惹妈妈生气，你说这样孩子咋整呢？哎呀，要不那孩子是你儿子？哎呀，别让我跟前儿掉毛！哎呦我的妈！